中国唯一一个不通公路的天坑村，它就是湖北恩施的陆苑亭，坐落在海拔1200米的谷底，四周绝壁环绕，飞瀑倾泻其间，村民出行必须从谷底爬到山顶，至少要7到8个小时。后来襄阳的一个旅游开发商看中了这里，耗资3亿把它打造成了中国的最后一片净土，还为村民修建了1528步台阶，历时3年之久，打造了世界上最长的斜行电梯，它的垂直高度340米，爬坡角度47度，3分40秒就可将村民运输到山顶之上。但是这里的村民宁愿步行，也不愿坐电梯，这是为什么呢？